我就知道你在这里，给你买了双新鞋，试试。要不合适，我还得拿去换呢。惭愧。哎，以前你总是润之哥哥润之哥哥的叫，这结婚以后没有了哥哥两个字，听起来不大习惯了。哎，反正只要是开会叫，润之听起来有哥哥没哥哥都一样甜。哎呀，不跟你们老舌，怎么样？有些技巧。哎呀，是小了点。 那你脱下来，我拿去换双大的。哎，为了买双鞋，来回跑来跑去的，你太受累了。我抽空自己跑一趟吧。你哪里有空？前些天要带你去买，可你这忙忙忙的，明天你就要出发了，我去换。那辛苦你了。不辛苦，换了鞋直接回家。你今天早点回去啊。